我的名片我没有了。来，搁地里先，我给你看看啊。现在啥故障？它不转了，还是插上就转？开关那啥子，连不连的？啊，开关烧化了。开关10块20块哪种的？对，这个。这头没事啊？哎呀，啊，那这头也不行。来试试。好嘞，多少钱？一共30块钱。好嘞，慢走啊。挣的钱咱俩一人一半啊。看看你啥情况？嗯，没反应。这还拿我碳刷呢？老妹儿，拿副5摇碳刷。这回再看看。好使了，5块钱。这一天这5块10块的，这过年上你家我都不敢先动筷。别搁那放屁，年年的猪蹄子排骨都变狗肚了呗。哎，咱说正经的，咱换台车呗。你想换啥？10万8万的不如不换，像我10万的你有啥实力呢？用不了那么多钱。前几天老舅刚在瓜子二手车买了台特斯拉，才花了9万9。这么便宜，靠不靠谱啊？必须靠谱啊！瓜子每台车都经过官方专业检测，电车3电系统都有原厂质保，电池还有100天衰减保障。瓜子啊，最近上架了几千台便宜的个人直卖车，买二手车瓜子有保障。行，请打报告，我批条了。嘿嘿，谢老板，谢老板。晃动大，我看你有多大。这光的是有点狠，换自防套。太不爱拆了，80。下岗，还剩最后一个了。80，依旧蜂蜜芥末酱。80，好像给我手戳着，干活都小心点啊！哎呦，这回不带晃来了，位置对不准都放不进去。粉丝先吃，齐活40、30有没有能干这活的？我给你发过去，我赚点差价。有点热呢，怎么？当然用了。哦，一点反应没有啊。先看看碳刷吧，不像有事的样。你这线呢，接了几轱辘了呀？开关坏了。这修边机挺多年了吧？就在10来年以前，搁附近开店前就卖过这牌。好嘞，10块，慢点啊。再看看你，开关不太灵啊。好，10块。